各位朋友大家好。在這個快節奏的時代，我們總是很容易被各種新鮮的聲音所吸引，但總有一些聲音像清泉一樣流過之後會在你心裡留下痕跡。今天我們要聊的主角就是這樣一位擁有清冷治癒嗓音，卻在音樂道路上有着火熱執着的歌手。他是舞台上光芒四射的偶像，也是科班出身的實力唱作人，他就是張子寧。提起張子寧，很多人的第一印象可能還停留在2018年那個火熱的夏天，那個在創造101舞台上抱着吉他安靜唱歌的女孩。但如今幾年過去，她早已褪去了青澀，成長為華語樂壇不可忽視的新生代力量。今天就讓我們花一點時間，完整的回顧張子寧的成長之路，看看這個外表高冷、內心呆萌的成都女孩是如何一步步走到今天的。故事的開始要回到1996年的四川成都。成都這座城市似乎天生就帶着音樂的基因，而子寧更是出生在一個充滿藝術氛圍的家庭。他的父母都從事與藝術相關的行業，這樣的環境讓他從小就對音樂耳濡目染。和很多半路出家的偶像不同，張子寧走的是一條非常扎實，甚至可以說是艱苦的專業路線。他從小學習民族聲樂，這一學就是10幾年。大家可以想象一下，民族唱法對气息、發聲位置的要求是非常嚴格的。這段童子功為他後來極其穩定的現場演唱能力打下了堅實的基礎。他甚至還獲得過世界華人大賽民族聲樂演唱組的金獎，這在偶像歌手中是非常少見的履歷。但是乖乖女也有叛逆的時候，或者說有她自己想要堅持的夢想。高中畢業後，為了追求更廣闊的舞台，她做了一個大膽的決定，獨自北漂。為了備戰藝考，她一個人在北京住過半年的地下室。那段日子，窗外是繁華的都市，窗內是潮濕陰暗的小房間，支撐她的只有對音樂的渴望。好在天道酬勤，她最終以優異的成績考入了中國傳媒大學聲樂表演專業。進入中傳是她人生的第一個轉折點。在這裡，他開始嘗試將自己擅長的民族唱法與流行唱法相結合，也就是我們常說的民美轉通俗。這個過程並不容易，需要打破很多固有的肌肉記憶，但他做到了，並且還自學了吉他、尤克里里，開始嘗試寫歌。大學期間，他不僅代表學校參加國際交流比賽，還經常在學校的活動中擔任評委。可以說，在出道之前，他就已經是一個在專業領域備受認可的學院派了。2017年對於張子寧來說是職業生涯的起點，他簽約了邁瑞娛樂，以 Mara 女團成員的身份正式出道。那時候的他雖然發行了首張 EP《天生》，但由於當時國內女團市場環境的限制，這個組合並沒有引起太大的轟動。那是他追夢路上的一段沉潛期，雖然舞台不大，由於訓練和通告的壓力，他也經歷過迷茫，但他從未想過放棄。真正的轉機出現在2018年，那一年的創造101徹底改變了中國偶像團體的格局，也改變了張子寧的人生軌跡。如果你看過那個節目，你一定記得他初登場時的樣子。在一眾或是甜美或是酷飒的選手中，張子寧的氣質非常獨特。他話不多，甚至有點害羞，但只要一開口，那種空灵、清透又帶着一絲清冷的音色，瞬間就能抓住人的耳朵。我印象最深的是他在節目中演唱《Liar》和《摩天輪的眼淚》時的表現，那種高音的穿透力和情感的爆發力，讓人驚嘆。這不僅僅是一個偶像，更是一個歌者。在節目裡，粉絲們也逐漸發現了他性格上的反差萌。外表看起來是高冷女神，私底下卻是個愛吃零食、會模仿小黃人說話的鐵憨憨。這種反差讓他圈粉無數。最終，經過3個月的激烈角逐，他以第7名的成績高位出道，成為了國民女團火箭少女101的一員。隨後的2年是張子寧人生中最高光的時刻之一，也是最忙碌的時刻。作為火箭少女101的成员，他隨着團隊登上了各大衛视的晚會，開了萬人演唱會，發了團專。那首傳遍大街小巷的《卡路里》也有他獨特的聲音貢獻。但更珍貴的是，在這2年裡，
她在這個限定團體中收穫了10個好姐妹，也學會了如何在巨大的流量和關注度下保持一顆平常心。當然，作為團隊裡的 vocal 擔當，她並沒有因為繁忙的行程而荒廢專業。在團綜橫衝直撞20歲裡，無論是在撒哈拉沙漠還是在波蘭的雪林，我們都能看到她抱着吉他哼唱的畫面。音樂始終是她與世界對話的方式。2020年6月，火箭少女101合約期滿，正式解散。對於很多限定團成員來說，解散即巔峰，之後的路往往會變得艱難。但對於張子寧來說，解散更像是一次破繭成蝶的機會。她終於可以完全按照自己的想法去打磨屬於張子寧個人的音樂作品了。單飛後的張子寧展現出了驚人的爆發力，她沒有急着去接大量的綜藝來維持熱度，而是沉下心來做專輯。2021年，她發行了首張個人正規專輯《More More》。這張專輯的概念非常棒， More 既是英文 more 的音譯，代表着更多的可能性，也指代莫爾條紋這種視覺錯覺，寓意着他多面難以被定義的音樂風格。在這張專輯裡，他參與了多首歌曲的創作，比如《愛轉》、《愉悅存活》等。聽這張專輯，你會發現他的音樂審美非常高級，既有流行的旋律，又融入了電子、搖滾等元素，歌詞也充滿了他對生活、對情感的細膩觀察。緊接着，他又推出了第2張專輯《Rec X》。如果說第1張專輯是初試提升，那麼這張專輯就是他風格成熟的標誌。他開始更大膽地玩轉音樂，無論是在視覺造型上還是曲風上，都更加前衛和自我。他用行動證明，他不是一個只能唱慢歌的抒情歌手，他可以駕馭各種複雜的風格。除了個人專輯，張子寧還有一個非常響亮的稱號，叫做 OST 小天後。這幾年，如果你經常看國產劇，你一定聽過她的聲音。從古裝劇《兩世歡》的主題曲《雲邊》，到爆款劇《長相思》裡的《偏愛人間煙火》，再到《花千骨》電影版的主題曲，她的聲音似乎天生就有一種敘事感，能夠完美的貼合劇情，將觀眾帶入到故事的情境中。特別值得一提的是，在備受全球瞩目的國產遊戲大作《黑神話：悟空》中，張子寧也獻唱了插曲《霧聽》。這首歌的演繹難度極高，需要歌手在空靈與厚重之間找到完美的平衡，展現出那種東方神話的蒼涼與悲憫。張子寧的演繹可以說是完美。這首歌一出，不僅在遊戲圈引起了轟動，也讓很多不關注娛樂圈的聽眾重新認識了這位實力派唱將。這證明了他的影響力已經跨越了傳統的偶像圈層，進入了更廣泛的大眾視野。聊到這裡，我們不得不提一下張子寧的創作能力。很多人可能忽略了，他其實是一位非常優秀的唱作人。他寫的歌通常不僅僅是關於情愛，更多的是關於成長，關於自我對話。比如他寫給粉絲的歌，寫給自己的歌，都充滿了真誠。他是科班出身，樂理知識扎實，這讓他在創作時能夠跳出很多套路，寫出真正有質感的旋律。這種能唱又能寫的能力，是他在樂壇長遠發展的最大底氣。除了音樂，這幾年的張子寧也在嘗試跨界。他開始涉足影視表演，雖然作品數量還不多，但每一次嘗試都看得到他的努力。他也在《天賜的聲音》、《100%開麥》等音樂綜藝中有着精彩的表現。特別是在《100%開麥》中，全開麥的現場演唱實力狠狠地打臉了那些質疑偶像不會唱歌的偏見。當我們回顧張子寧這一路走來，從那個在地下室練歌的藝考生，到 Mirror 裡的青澀少女，從創造101的黑馬，到如今能夠獨當一面的全能歌手，你會發現他身上最寶貴的特質是一種溫和的堅持。他不炒作，不作妖，始終用作品說話。在這個浮躁的娛樂圈，他就像是一株安靜生長的植物，向下扎根，向上生長。他的粉絲蜜罐們常說，喜歡張子寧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因為你永遠可以相信他的舞台，永遠可以期待他的下一首歌。他用自己的經歷告訴所有的年輕人，夢想的路或許曲折，但只要你具備足夠的實力，並且願意為此付出持續的努力，你就一定能等到屬於你的高光時刻。現在的張子寧
正處於他最好的年華。他有作品，有實力，有經驗，更重要的是，他依然保持着对音樂最初的那份熱愛和敬畏。未來的路還很長，我們有理由相信，這位清冷歌姬還會帶給我們更多的驚喜。無論是在演唱會的舞台上，還是在耳機的旋律裡，張子寧的故事還在繼續譜寫。好了，關於張子寧的成長故事和音樂旅程，今天就和大家聊到這裡。如果你也被他的聲音打動，不妨去聽聽他的專輯，或者去看看他的現場，相信你會有不一樣的收穫。感謝大家的陪伴，我們下期節目再見。